哎呀哈，不转，不转呢，走，来进屋，我给你看看啊。啊，这玩意儿这个转不了是吧？俺周程都很快了。哎呀，轴承快，你还知道轴承呢？还打不开？哎，这不是搞的呢？也这小玩意儿还……哦，这是电池仓，这是不开关啊？啊，对，就是它，有仪式。开关甩掉了呗。哎，谢谢。拉是拉倒的了。我门口这棵树你得给我留着啊，小时候拍视频有用的。走，再试试去，走。哎，跟小时候揪筋似的，那真让揪啊！玩去吧。这家伙这几天来几回了，他也不行，肯定是拉了。拿着它得了。哎呦，这拉的干的够狠的了，里头也扒皮了。我这老皮的。我的妈呀，咱俩刺的。这就得摘手套了。钢垫忘了伤了。干多少年了？10多年，30，20一百张，没到20就整了。行，基本齐活。OK 了，开单儿啊！钢土活塞环是120。慢走啊，这啥毛病咱也不知道啊。哎，等会儿，哎呦我天，真吓人呐！我说缠老半天，最后告诉我线折了，就恶心了。不转，这呀皇上松了，啥毛病都碰着了啊。还不行，看刷还是不同，换一副吧。我记得开关量完之后我关了耶。用角磨机的时候还是注意安全啊。10块，哎呦我去，妈呀，轴承爆死了。看刷一会儿也换一副吧。散架子了，老妹儿，6201。搞定，15。前天晚上好好的呢，现在它就不好使了。你这啥玩意儿？这是拍照神器，不是？打开看看吧。妈，这不就一个风扇吗？真空啊！这个马达没事啊，这就有点转不动，就是这之前玩的时间太长了，过热了，粘在一起了，咔着咔着就好。好，搞定。
把那玩意儿拿来，我试试。就这纯小孩玩的嘛，就。哎呦我靠！行，咱们玩去吧。大哥，哎呦，直接你给这我配个钥匙打开，给我换片。这是一下就下来了，锁的也不紧呢。多少钱2张片1个扳手7块钱，？哎，没油钱贵呢。这玩意儿也就你能用了，咋的？贵呀。好嘞，我拴上啊！我给你整类似狗吧。好嘞，全都是吧？6个，我微信给你转吧。别忘把货款给货站转过去啊。哎，你换手机了？还是最新款？你超私房钱了？没，我只是把家里落灰的闲置都给回收了。之前没时间一个一个卖，又懒得跟他们扯皮，干脆啊叫个转转上门，全部打包回收了。没想到这些 VR 眼镜啊、音箱啊、球杆啥的，加起来4、5千呢。要我说，谁家没几个闲置？想轻松处理啊，我强烈推荐转转。那买完手机剩下的钱呢？我活没干完呢，充电啥都正常吧，就是不出水是吧？哎呦，应该没啥问题啊。来，拿这头勾着点枪。行，没啥事儿，应该就是管堵了。钱呢？给我一下得了，给个水钱。没事儿，来拿着点。哎，好嘞，愣玩意儿，又你瞅瞅，这个链子没拿来啊？你看看。这世界啥呢？世界上链子的，链子用多少钱呢？说3、4、5、6、7都有，装个溜的照的。那就来个50的。扔后备箱吗？说的。哎呀，这家伙变库房了，快行，那回来说啊。哎，哪坏了？这个活不做了。供电没反应是不？哎呀，来吧，风风舞舞又一年。行，吹吹吧，太埋汰了。哎，干净点的，试一下啊。5块钱，好嘞，慢走啊。报废的玩意儿买上。完，你该打球打球。好嘞，这气缸老化了。哎呀，气缸都下线了，换吧。太烫了。动手能力一般的，这活就别想着自己干了，老难整了。这噪音太闹腾了。好，完事，大单呐，50。你看这妖娆花咋的了？不妖娆了？啥玩意儿？哎呀，你猜猜看就知道了。不妖娆了？啥叫不妖娆？哎呦我操！这不好使吗？你就拆吧，它不拧它了。这玩意儿咋拆呀？这不缝到一块儿的吗？啊，这儿能撬开。这整老洗衣机管子好像。这里还挺复杂呢。啊，这皮带打滑了。那这玩意儿呢？我上哪儿给你弄去？哎，正好。不行，这个紧呐。哎，这个好像差不多，叠一圈应该就行了。还行，凑合着用吧。穿衣服喽！哎，这不就好了吗？给你换个皮带得多少钱？行了，妖娆了，拿这玩意儿吧。这可老东西了，坏，没装碳刷，转子也不行了。这是啥型号？
这都磨成啥样了？这麻不都白电？像是3201呢，差不多。哦，好好，下岗。用的年头再长，这好机器还是好机器啊。其实这个有什么成分？主轴螺丝松了吧？跟抽陀螺似的。这真干净，这螺丝都不用抠。螺丝没松，这齿轮打的太彻底了。啊，这不能来硬的了。哦呦呵，这也太紧了，4190。还得单刀偏躲呀。齐活40，这个给我换根线，这个换根线，完这个你给这个拆下来，里边那玩意儿不平了，你给我看看。不平。完有是螺丝吧？有。哎，下来呗。看看这玩意儿啊，这东西啊，有是吧？这玩意儿有。哦，待会儿来取呀。哦，行，那个就换根线，完那个就是别机器没啥毛病，换个板换螺丝就行呗，是吧？好，欧了。这烟得老大了，粉丝先吃。嘿嘿，5块。哎呀，啊，这线都剪断了。找个套，尺寸正好。再吃。15。好看吗？啊，结果好的摸手了啊！哎呀，这里边这么复杂呀！年代是不是自己开店了？我修不了，全拿我这儿来了。这应该轴秃了吧？这轴跑空了，走你！没有啥是一管隔2毫解决不了的。9899，晾着。哎，不给呀，修好再说吧。这回结实了。这啥呀？还3架子了呢。哎呦，这腿应该先上。弄完了，把手柄给我。这是关机啊！哎呦我操！给，完事完事。4388，电池没事儿，打个电话吧，做不了主啊。大哥，这控制器坏了，换吗？得160啊。哎，干！拆吧，啥也别想了。换个这个调档啊。
哎呀，加个塞儿。完事儿。一共多少钱？调档10块，加上15，一共25。慢点啊，继续。哎呀妈呀，这买的！哎呦，它这是老款的呀，改一下吧。不要了。哦，烫手。160。哎，哎呦，这摔了这是啊！妈，这家咋粘呢？不好办呐。这些先放一边，502打底。这啥玩意儿呢？这是502吗？接下来就大哥登场。哎呦我！真粘呐！晾着去吧，最快也是下午了。那他拧死了。哦，那好办。大炮打蚊子。来，好了，多少钱？下回再说。这不应该差不多了。还得找2个螺丝。这个螺丝都松成这样了，这还有一个折里头了。哎呦我去！这种头用偏一点都镇手。24小时以后才能用，5块。这回不换了，一点反应没有，应该是开关错。看看啊，碳刷肯定是不行了，弹簧打没劲儿了。5块钱。哎，好，慢走啊。嗯。这能修不？多绝对的，我也不知道啥毛病，这咋还是手都打？有球打手，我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哎呦，哎呦，死棉变活棉，这玩意儿结构够简单的了，应该也就轴承坏了，好像差不多。这天是又要下雨啊！走。这小子好玩是都跟你学的。放屁！现在不充电了还是咋了？充上电停几分钟就直接就傻了。20伏没事啊，没事，电池没事，那应该还是你钻的问题。这是吧？这个是大锯，你看这字像锯吗？苦锯的那个锯。开关还啥呀？都是啊？不是开关，不是控制，这电机的事，电机短路了，修不修没啥意思。这个没啥意思。嗯，哎，再给你看看这个。照顾我，着不病。水子其实还行，换了吧，把握点。之前师傅放挺长时间没用了，这玩意儿你用没事儿，一放就完。啊，就一个花器，60块钱。哎，完事儿。哎，好嘞，慢走啊。漏气是吧？
啊，停机漏，停机漏不是他的事儿。没事的，5块。你要是开机漏的话，就得换它了；停机漏的话，不是他的店。好嘞，哎，慢走啊。啊，后半段没有，这开关坏了，摁重了就不行。这个好嘞，20，一会儿2把枪，枪针，这个有点漏气了。哎呀，枪针都干完了。啊，完事儿一个，10块。这枪自己拆了的吧？工人拆就把配件全整丢了。好嘞，把这会员的给你100块钱。干活呢，你拿走去。那我允许你看1小时擦边。我试试，拖上个纸壳，干净的。你去给我买瓶喝的，回来就给你拼好了。要凉的啊！哎，支走了，你就别管我用啥手段了。哟，能难住我？分个类。第一面完成，第2面。说实话，这任务啊，对我有点简单了。行啊，挺厉害呀。来，拿走。完，我那个手机，啥手机？操，弹簧折了。哎呀！哎。经典大炮打蚊子，别说，吓着了吗？啊，好使了，完事儿10块钱，慢点说啊。啥玩意儿坏了？给你家换那个开关，现在不好使。这句啥前换的？现换的好像是春天吧？哪天？春天吧？哦，春天。啊，这就完事，5块，拿点，好嘞，慢走啊。对，这一启动一咯哒的，就是空气。呀，线掉了。好嘞，5块钱，过来个啊！哎，里边那玩意儿用，这玩意儿呢，一爆片就啥？就正常拿手一摸2下子。你得给他上点手段。下把买个电扳子，有电扳子啊？有你买个这头呗。哎呦我操，那头让我放哪儿了？5块钱，搁那儿，到时候微信给我转就行啊哈。好嘞。咋了这是？关卡修下来了。多看抖音，多刷我视频，你就知道咋拆了吗？不就？不，脚！我操，这家够紧的了。这家是有点挑战性，这个得讷制。这还没下来，还得3块钱呢。1000块，看。
我买完了。啊，啥人买了？螺丝有吗？有，他给我仨呢。啊，那回去整上就完事了。要看这个，没事，好使劲，不好使。还是电池似的。亚大衣，这啥牌儿？回去把电池换了，把电池是。啊，轴承。珠子偏了。608。好嘞，10块钱，慢走啊！哎哥，我又来了。你这又啥呀？这是啊？新买台球杆，刚发那视频没看明白。台球杆？老弟啊，你是看哥最近流量有点好了是吧？没事，是真台球杆。是吗？这现在这台球杆都长这样了吗？都啊？这都干啥的？老弟，把这视频给我看一下子。直接插到这个枪管上。干吧。这玩意儿干啥的？老弟啊，你那视频我再看一眼。行，明白了。现在这玩具啊，有大人玩的，也有小孩玩的。你这玩意儿多少钱买，老弟？一会儿把链接给我推我聊。行了，完事儿拿着玩去吧，去吧。行，多少钱那个？给10块钱得了，玩这个呗，这叫。哎呦我去，拿这玩意儿上台球厅不让人笑话死？东城重在东城，这俩哪个是真的呀？先看看啥毛病吧。情况不妙啊！完喽，转子废喽，放一边。再看看这个六耳是啥毛病，不转，看刷都摘了。喂，哎呦我操！我靠，电没拔。这段往里剪吧。反面案例啊，别学。好嘞，5块，这李鬼花5块钱完美修复，这李逵还是等客户来再说吧。就这个造型，老粉应该都认识吧？这是我的噩梦啊！没啥问题啊，没问题，好事儿。这个钱挣了比不挣还难受啊！网友700T， 开关有毛病。搞定，20，夹不住东西了，回来了，哎，下来了，多少钱？10块钱，好嘞，哎，过来啊，这上个插头呗，是吧？行。完事儿，10块。用电镐的时候用着自己是转起来了是吧？啊。好嘞，多少钱？10块。这玩意儿拉着了。啊，慢走啊，哎。